人血清检测集中报告临时喊卡，时隔三天参与计划的陈秀熙首度出面，强调一切合法。或许每一个人对于同意书的格式会有不一样，但是我认为我们都有尊重到每一个人的这个受试。血清检测报告何时公布？陈秀熙表示，目前有两个方式可进行，第一是加速同侪审查速度，第二则是请指挥中心协助，以服务型报告的方式来公布。他可以跨越学术来让这个报告变成是一个服务型的报告，报告给大家，所以呢，也可以突破我刚才讲的，不用受到学术的限制。台大各位学者向指挥中心请求支援，就是因为前一天指挥官陈时中说了这一句话。因为前端已经引发社会很多的讨论跟争议，那反而现在来盖牌，让社会更多的争议跟讨论，那是没有必要的。牌两个字一出，立刻引发专家质疑。前疾管局副局长施文仪认为，指挥中心没必要追杀学术单位。前卫生署长杨志良也说，不普筛也是盖牌，直接开酸指挥中心政策。他不能就说人家是盖牌，好像是人家故意隐瞒什么？那人家不是也把资料给你一份了吗？虽然他不是完整的资料，这个我觉得盖牌就说，好，那这样大家都在吵架了，吵架对疫情指挥不好吧？事实上，指挥中心早就取得万人血清检测出版报告，但他们认为研究结果还是得由研究者来说明。但陈秀熙却回应，指挥中心有权可以命令公布，双方互踢皮球，这报告何时能公布，依旧没有明确答案。记者姚嘉鼎、杨祥云、SNG 台北采访报道。